一位小姐姐正在体验当年泰坦尼克号沉没时真实的海水温度。面对这桶零下2度的海水，她仅坚持40秒就败下阵来。还有一位小哥哥只坚持几秒钟就受不了了。虽然这个时间有些夸张，但在这里真的很少有人能坚持1分钟。试想，如果是整个人都浸泡在这样的海水中，又能坚持多久呢？所以在泰坦尼克号沉没时遇难的人中，多数都是人体快速失温造成的。除了这处真实的海水温度体验，在美国密苏里州泰坦尼克号的博物馆里还还原了部分沉船场景。虽然场景的搭建还原度极高，但不管技术多先进，体验者都无法切身体会到当年遇难者的真实感受。